等於將福和香拋掉，遺失了自己。忘記他，等於忘掉了歡喜，等於將心更能讓我去用愛將一緊記住，從此永無盡期。記他，等於忘掉了歡喜，等於將心靈也鎖住，同苦痛一起。從來只有他可以令我欣賞自己，更能讓我去用愛將一切平凡事變得美麗。忘記他，怎麼忘記得起？銘心刻骨來永久記住，從此永無盡